大家好，今天我来为大家介绍一套非常有趣的立体书，也很特别。特别的地方就是它是那个声音交互的。我们知道一般的那个带声音的立体书呢，都是我们打开以后或者摁一下它就会发声。比如说，这本打开这页的话，这是卡萨布兰卡啊。打开的话，它就会出声，合上就没有声了啊。另外呢，还比如说这种常见的这种，打开以后没有声音，但是呢，它这儿有按钮，你按了以后呢，它就会有音乐响起啊。这都是最常见的声音的处理方式。但是呢，这两本书呢是采用了这个拉杆来控制声音的啊，这也是世界上第一本用拉杆来控制声音的音效的这种立体书。我们先来讲这个啊，这本是1997年出的，这一套书的指译师都是理查德·福古森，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指译师啊。这本书刚出来的时候呢，萨布达给打分是4.5分，已经是非常非常高了，并且呢，萨布达把这本书列为立体书收藏者必收的一本书。我们来看看，这讲的是这个艾格伯特王子带领他的王子带领他的随从凯尔文去唤醒睡美人。他看看他用了什么方式啊？比如说这个一开始呢，他这是用嘴吹哨，但是呢没有把这个公主唤醒，然后呢他就用这个拔。就是说，它特别之处就是说，你拉杆拉到头，这个动作和声音是同时出来的。然后呢，不行的话，他又用了电吉他，然后依然没有唤醒。这回呢，他又用了这个锣，还不行的话呢，他这用了一个这个电镐。然后呢，这些手段都用了以后呢，公主依然没有唤醒。这时候他们就要离开了，然后他的随从凯尔文说：离开前跟睡美人晚安，不是那个，跟他说再见，并且亲吻了他。然后呢，这个时候睡美人这就眼睛就睁开了，你看看啊，这个声音我也不知道，这亲吻为什么是这样子的。然后呢，睡美人这回就醒了。然后那个睡美人就跟他的随从凯尔文，结婚了。然后我们来看看第二本，这本是2000年时候出品的啊，叫《不要吵醒孩子》。这是一个妈妈呢，临出门前跟爸爸说不要把孩子给吵醒了。然后他爸爸呢，看看孩子睡得挺香，然后呢就轻轻地下楼了。结果呢，他从楼上掉下来了。然后呢，他给他吓得赶紧回去看看宝宝是不是没有吵醒，结果还在睡，他就放心走了。结果呢，没注意呢，他这个脚踩着这个猫尾巴了，结果猫受到惊吓叫了起来。他爸爸又吓得回去看了一下，宝宝没事儿。然后擦汗的时候呢，没注意这个胳膊肘又碰到了这个钟，
结果呢，这个钟就又响了，吓得他爸爸再回去看一下，还好没事儿。然后呢，他爸爸回到厨房去洗碗，结果没注意呢，这个盘子又掉地下了。这个做的非常有意思啊。结果呢，他又赶紧回去看宝宝，幸好还没事儿。这时候他就说去外面去转转吧。刚一开门呢，就碰到这个狗狗叫。然后呢，他回去检查了一下，还好没事儿。然后他就坐在这个旁边不动了，他就跟着睡着了。结果他妈妈回来以后说：“哎呀，你把宝宝吵醒了。”好了，今天这套书就介绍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